在拍照之前，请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是广东中山孙逸仙。我是广东中山陆浩东，出生于上海。16岁的时候，孙大哥传福音给我，我就信主受了洗。广东新卫陈少白，我父亲就是基督徒。电影《十月围城》里梁家辉演的就是我，我还去过台北带 bug 了。我是湖南长沙繁星，江湖人称我八字将军。嘿 George， 该你啦。Sorry， 我姓华，叫华盛顿，你们叫我乔治 George 就可以了。我是杰佛逊，美国独立宣言五位起草人之一。我名叫罗斯福，我的背景请大家自己上网 Google 一下。我姓林，双木林，单名肯，全名叫林肯。不好意思，这里只有我留大胡子，因为怕胡子一刮，我的粉丝就不认得我了。请大家看我这里，3、2、1，哈利路亚！